不会说话。这一天，小华和明明走在上学的路上。小华问明明，你那刚出世的妹妹叫什么名字？明明回答说，不知道，我那刚出世的妹妹还不会说话。白头发。玛丽发现妈妈的头上有一根白头发，她觉得奇怪，就问妈妈，您的头上为什么会有一根白头发？妈妈笑着说，女儿不听话，妈妈的头上就会长出白头发。玛丽点点头说，妈妈，我明白了，我现在总算知道为什么外婆的头上有那么多白头发了。喇叭。在百货公司的玩具部里，小男孩吵着要爸爸买喇叭给他。爸爸说，你吹起喇叭来，会吵得我不能睡觉的。小男孩说，爸爸不会的，我等您睡着的时候才吹喇叭。